书豪你好，很高兴你来到腾讯。我看到你这个发型好像又有一些调整啊。我有一些比较好奇，就是你这个为什么最近这一段时间发型换的比较频繁呢？频繁，就是经常换这个发型的样子。我觉得就是因为我在这个中国行我觉得就比较好玩。然后我们每个城市有机会编头发，很多的专门编头发的人会跟我们说哦，you know，我可以帮你，我可以帮你。所以我觉得我有这个机会，然后像这个我们在深圳有这个明星赛，我觉得应该有比较特别的发型。那就经常换头发的话，有没有一个概念，就是想从头开始 ，a new star？ 我已经想过，我可能就是今年的球季快要开始的时候，可能9月可能再换一次，然后留1年。一个赛季，然后留完1年就可能全部都剪掉了。就过去的几个赛季当中啊，我们也知道，就是你比较有一些伤病，那你这个自己的心理状态你是怎么克服的呢？有什么想法吗？我当然非常难过，因为我等了很久可以当一个先发球员。我觉得我在 Houston 是比较难的2年，因为我不是专门控球，然后我到 Lakers 湖人，我觉得这个体系不是一样。然后我到黄蜂队，当然好玩，赢了很多比赛，可是我是板凳球员，所以我到 Brooklyn。非常期待有这个机会，然后我一直受伤，非常难过，我就开始就是一直读经祷告，我觉得相信上帝有一个完美的计划，我觉得这样子就给我比较多的 peace。OK。我们知道下赛季是你到布鲁克林第2个赛季了，对于新赛季有一些什么新鲜的想法吗？有什么愿望吗？虽然是我第2年，可是我有时候就是感觉是像是我第1年在 Brooklyn， 因为去年真的是就是很不一样1年，所以我觉得我非常期待，希望可以保护我的身体，然后一直不受伤，然后希望我们可以就是表现得非常好，因为现在大家都认为我们会表现得很差，所以我觉得没有太多压力。我们知道有这个赛季，你的队友来了一位从湖人过来的拉塞尔，你觉得新赛季开始之后，因为你们都打控球后卫嘛，会不会有一些重叠呢？会对你造成冲击吗？我觉得不应该会，因为我知道湖人，他们就是开始放他在2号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看他的时候，他当然可以打1号，可以打2号，可能先开始的时候是2号，可是在我们的 offense， 1号、2号、3号都可以就是 interchangeable， 对，都会运球，都会打 pick and roll，我觉得不会太影响我，因为我知道我需要别人也可以上篮，别人也可以进攻，然后传球，不能只是靠我，所以我希望我们2个可以配合得非常好，像我跟 Kemba。就是我们来说，一般来说，球队的老大，你觉得这个如果是球队的老大的球员，他会具备一个什么样的性格呢？或者说他是怎样的一个气质呢？像一个 veteran 吗？我觉得就是 lead by example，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。然后希望每一个球队的 leader 应该就是非常谦卑，照顾比较年轻的球员。如果有一个球员就是is struggling 或者非常难过，应该照顾他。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values。那我觉得你这个性格就挺适合的。那你觉得自己是球队当中的领袖人物吗？希望可以。我通常是在 locker room 讲话讲的最多，因为通常就是给 instructions，希望可以把我们全部的队友都放在一样的same page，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，所以通常我就是讲话讲的最多。回首你这么些年，我记得你以前说过，就希望自己从一个小的人物开始做起，就是从不那么出名变得出名。你觉得这么多些年过去了，这个目标
达到了吗？我觉得现在我的目标不是太专注这些东西了。我觉得最重要就是我要非常开心。希望我可以每天打篮球上场就是非常开心，然后当然想赢很多比赛。我现在不是那么专注我自己的stats。我觉得如果我们表现得好，如果我们赢很多比赛，这些东西都会 take care of itself。就夏季联赛的时候啊，你去看了周琦跟丁彦雨航的比赛，周琦今年是被火箭队签约了，就你以前也在火箭队打过，也有一定的了解。那你觉得就是给周琦提一些建议的话，下赛季他在火箭应该是怎样一个位置呢？我觉得就是需要非常 confident，需要相信他自己可以然后应该在 NBA 打球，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。当然，他需要比较多的 NBA 的经验，可是会慢慢来，慢慢进步。我觉得他的技巧非常高，所以我觉得他不会有太多问题。然后希望 Houston 真的可以照顾他。我知道，我没有跟他见面，可是从别人听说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人。那丁彦雨航呢？小牛队的，你觉得他能签到小牛队吗？希望可以，我真的希望可以，因为我 Summer League 一直希望他有比较多时间可以打，有时候只打10分钟、14分钟，我觉得这样子非常难，然后对他不公平，所以我希望他可以找一个很好的机会，真的表现他自己的技巧。我们知道，就像他们两个这样的追逐梦想的中国球员还挺多的。如果说你来给就是想去 NBA 打球的中国球员提一些建议的话，你会怎样来提建议呢？我的建议会never get comfortable， 就是不管你现在表现的多好，需要一直进步，因为如果你是中国最好的球员，那你要变成亚洲最好的球员，然后变成美国最好的球员，所以我觉得有那么多球员，你如果太舒服，就不会进步那么多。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重要。然后希望很多年轻的球员就是可以非常爱打篮球。如果你真的爱打篮球，你就会很努力的训练，然后想改变你的缺点。如果说未来的有一天啊，你能和周琦或者丁彦雨航，更或者其他的中国球员一块儿在场上，德比就是两个同样的球员、同样国家的球员在一块儿打球的话，你有什么期待吗？如果我可以有这个机会，我会非常非常高兴。我觉得有2个中国人在同样一个 NBA 队，我会非常非常高兴。因为我觉得我一直想看到比较多的中国人在 NBA 里，我觉得这是非常。这就是我就是非常希望以后可以这样子，所以我现在已经开了一个篮球学校在深圳，我真的就是想帮这些中国的年轻的球员，然后希望我比较老的时候可以看到10几个、20几个中国球员在 NBA 里。我们知道，就休赛期的时候啊，就是篮网队布鲁克林不光来了拉塞尔，还有比方湖人的中锋莫斯科夫、卡罗尔，他们都来到你们球队了。那你觉得对于今年的这些球员的引援，就是新兵的加入，有一些比较满意吗？我觉得非常满意。我们当然会很想 Brook Lopez， 我跟他是一个好朋友，然后我跟他配合得很好。可是当然他们已经教育他了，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年会比较强，因为我们加了不只是D'Angelo Russell、Mozgov， 也加了 Allen Crabbe、DeMarre Carroll 这些球员，我觉得 Jared Allen 他们都会帮助我们很多，所以我希望我们可以就是很快就有很好的 team chemistry。比方说打进季后赛 Playoff Phase。我已经说过，我希望我们可以，所以我还是希望我们可以，还是觉得我们应该可以。我知道大家都会笑，可是我觉得没关系，就是如果我自己相信我们可以打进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如果说不考虑任何情况下，你觉得这联盟当中哪一支球队是你最想去效力的？
不考虑现在的薪水啦什么这一系列问题。就是我要加盟哪一个队吗？哪个队觉得最舒服一些 ？comfortable。我觉得最照顾我的一个球队是我现在篮网队，因为我跟我的教练那么熟。然后如果是讲城市，我最喜欢就是当然我在 San Francisco， 所以是Golden State Warriors， 因为我在那里长大，有很多朋友这些东西，所以我可能选这2个。好，回首一下过去这么多些年啊，就有没有特别想对自己说的话？自己也在联盟打了有8年的时间了，想对过去的自己说些什么呢？如果我有这个机会，我会告诉我自己不要给自己太多压力，需要真的每天很开心。我比较年轻的时候，每天那么专注，我以后要成为哪一种 NBA 的球员，然后这段时间过得太快，然后我不是每天很开心，有时候非常非常难过，因为我给我自己太多压力。现在我还是训练的，我训练的时间，我训练的 intensity 都是一样的。我可能现在花比较多时间想我怎么变成一个比较好的球员，可是我没有给我自己那么多压力，所以我每天就是比较满足，比较开心。OK，最后一个问题吧，如果说让你跟我们腾讯的网友说些话的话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有很多的人特别喜欢你。就是非常感谢，我知道Tencent 我有很多粉丝，然后我知道去年真的是很难一年，所以希望你们都可以一直支持我跟篮网队，然后明年我希望我们可以有给你很多的机会，就是非常 proud。然后如果我们打进季后赛，希望很多的中国的粉丝可以飞到纽约看我们的比赛，所以真的谢谢，然后希望有一天可以跟你们都见面。Good luck, thank you. 好。